好，欢迎回来。下面来关注香港的消息。有将近90%的香港人计划申请英国国民海外护照离开香港。这项调查是由英国驻港领事馆前职员郑文杰创立的英国港侨协会发起，今年9月到10月之间，为了350名香港市民，其中有人和15人计划申请国民海外护照。受访者当中，有将近60%的人年龄介乎24到40岁，大部分人具有高中以上学历及在职人士，主要是从事金融、商业及资讯产业。随着中共和香港当局对争取民主自由的香港民众的打压不断升级，英国也加快了为香港人发放英国国民海外护照的速度。今年前10个月，有超过21万香港人获得了英国海外护照。比1997年以来任何一年的数字都高。仅10月份1个月，英国就为港人发放了59000多份的海外护照，比去年同期增加了52%。今年7月，英国政府放宽了对海外护照持有人的限制，他们可以在英国停留5年，在定居1年之后便可申请入籍。英国政府之前披露，估计有290万香港人符合申请英国国民海外护照资格，预计在2021到2025年期间，将会有超过32万香港人入籍英国。我们继续来关注香港的消息。有评论表示，黎智英被控勾结境外势力，如同中共打压所谓维权人士。香港警方在本月2号以所谓的欺诈罪羁押了一传媒创办人、苹果日报老板黎智英，名后又增加一项勾结外国或境外势力危害国家安全罪。有评论表示，中共把他关押到内地受审，然后查扣一传媒集团的资产。香港立法会前民主党议员尹兆坚大声告诉美国自由亚洲，他认为多加一条罪名是为了用国安法实施追杀，除了不准版市、长期经济之外，另外一个杀招就是冻结资产，同时在传媒界制造寒蝉效应。国际人权组织国际特赦的前研究员潘嘉丽说，现在在历史上将国内维权人士如出一辙。目前的情况下，香港人的人权已经得到保障。香港大量的非政府组织都和外国保持紧密连结，为了他们有可能是打开的目标，所以大家都觉得很安全。另外，前香港立法会议员林卓廷也在11号对苹果日报表示，香港的想法加大，如果案情严重，可将受害人提交大陆进行检控和审理。当局把黎智英当作头号眼中钉，因此十分担心黎智英被送终受审。下面来关注美国首次制裁迫害法轮功的观点，评论认为意义深远。12月10号，国际发万界关注与讨论。中国队员戴国斌在当地时间7号上午11点30分最后一次与金钟级联系之后，就失去了踪影。有人看见几个身着便衣的警察把他带离公寓。3月1失联之后，韩国一直在向当局大使馆询问他的下落，直到10号才收到确切的消息。3月1因被控涉嫌参与危害国家安全活动而被拘捕。韩国国新闻说，3月1是从2017年开始在韩国受工作的。我们先休息一下，音乐过后再回来。这里是西南之声国际广播电台，真实、全面、客观报道。挑拨各个国家之间的关系，英国的利益是什么？英国的利益在哪里？它是安全威胁在亚太吗？不是，实际上它建造航母的当初的这个初衷啊，就是要跟阿根廷争夺马岛，它叫福克兰群岛啊，因为这个是它的初衷。他发现，如果再发生马岛之战的话，如果英国没有航空母舰，是根本就没法解决这样的军事争端的，因为当时1982年的时候，他对马岛进行了这种所谓的就是包围吧，就是封锁作战啊，他才赢了这场战争。那么他没有这个大型的航母，他未来再冲突的时候他很难办。所以我认为
英国到这个亚太方向来，它是一种军事上的意图啊，也就是说，它的这个是军事外交啊，是远航的训练，而不是说它要和美国来围堵中国。作为法国啊，它到这个亚太方参加这个演习，当然日本说了，你看是离岛演习，那是因为你日本是一个岛国，总不能到东京去演习吧，所以呢就要找到这些无人的岛礁去搞军事演习。但是日本呢，就是这个狐假虎威，说你看看我们现在拉着这些国家搞离岛的演习，因为日本它是和俄罗斯、中国还有这个韩国都有岛屿主权争端，希望把这个其他的一些域外国家拉进来，来为自己啊做后台。我们从曹老师的观点当中可以听出来，曹老师认为呢，这些英法呢，可能他们的这种外交上的意义大于这个军事实际意义。那么也有一种说法认为说，美国是想借这样一个机会怂恿北约来东扩。滕老师，您同意吗？应该说曹老师说的也是比较正确的。我们知道，英国军舰、法国军舰到这个区域活动呢，也不是第一次了，也经常来。但是呢，我觉得有